看这一题，他说哈，这个多项式是二次多项式，它是实系数多项式，就 A、B、C 都是实数了。那首项不能等于零，首项等于零的话就变一次式了。好，那么他问哈，第一小题，这个二次多项式哈，这个多项式，在呢那个实系数多项式里面的话哈，是直式的充要条件为，就是说它已经没有帮我再分解，那么它的充要条件。通常条就是说判别式哈，要什么呢？要小于零。哦，判别式要小于零，就是说 ，b 平方哈减掉呢 4ac 哈，叫小于零。他们知道是小于零，没有实数根嘛，代表呢它没有办法呢，把它分解成多少来 ？x 减叫做 h 好了，它乘以 x 哈减 k 好了，就是说。它等于零没有根，等于零没有根代表什么？代表它没有办法分解成哈两个一次式，因为两个一次式如果等于零的话，它就有两个根了，它没有办法呢分解成这个样子。那所以呢，它是直式，也就是说，如果它判别是小零的话，它就没有办法做这样的分解。那所以我就知道它是直式。好，啊，第二小题哈，第二小题的话，它是问说哈。那 g x 的话，在那个复系数里面如果是属于什么呢？哦，复系数哈，它在复系数里面的话，是不是直式啊？不是啊。它在复系数里面的话，这个它一定什么哈？一定可以分解，分解成 a 哈，它乘以多少 ？x 减掉多少？ 2a 分之呢负 b。加哈，根号呢 ？b 平方减 4ac 啊 ，b 平方减 4ac。好，啊，这个判别式它有可能小于零，不过小于零的话，这个就变成负数了。哦，这个时候就不过因为它在复系数里面嘛，这个负数的话是可以的。哦，它一定可以分解成这个样子 ，x 哈，减掉多少？减掉2a 分之负 b， 哦，这是减。哦 ，b 平方呢减 4ac。哦，它在复系数里面的话，一定可以分解成这个样子，所以在复系数里面的话，它一定哦不是直式的。